下山都可以跟的。你们珊珊，下山。なんでそんなことをいい加減にしなさい！怒んないで、怒るなよ。这位先生，你喝多了。俺誰と待ってんだ。早く帰れ。你给我听着，我不管你是谁，我也不想知道你是谁，我只知道不能欺负女人，对待女人要绅士。听见没？滚！你没事吧？你误会了，珊珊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哦，珊珊，珊珊。路上小心。你不打算送我回去吗？这样好像不太绅士啊。你别忘了，我们现在是谈判的对立面，接触过于频繁的话，不大好吧？话是那么说，可是今天晚上真的有点冷。喂，你为什么老是在我打游戏的时候打给我？和美女约会的开心吗？哎，珊珊，没跟你说什么吧？说什么呀？算了，我先坦白告诉你吧。美女呢要临幸来我这儿，幸亏我逃得快。你作为女朋友，打算怎么奖励我呀？少来了，解释就是掩饰，好吧？好了，那我现在也困了，我就先睡了。好吧，记得做梦梦到我啊。挂啦。晚安。看你困了，所以正事也没说。今晚有进展，为了你，我一定会促成这次合作的。明天详细说，爱你哦。齐总慢走啊！哦，回去休息吧。小齐，我们好了2年，你就算养一只猫也会有感情吧？可是你今天，你装的就跟不认识我似的，你就看着我被别人欺负。要不是谢小飞，我就完了，你知道吗？珊珊，只要有我在，没有人敢欺负你的。你是不是根本就不爱我？傻瓜，怎么这样说呢？
我怎么会不爱你呢？何况今天那些人，他们也不会对你怎么样的。有这么多人在，你怕什么？反正我今天对你很失望。对，都是我不好啊，都是我不好。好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别哭。我不对啊，别哭了。喝点热水。好了，别哭了啊，别哭了。你要嫌我烦，我现在就走。哎，我是担心你，怕你哭坏了。我就是心里不舒服，我觉得你就应该一拳打出去，打得他满地找牙。珊珊，你真的当我是保镖是吗？要是我真的打了他的话，我的生意要不要做了？那我就没有你生意重要了。我现在已经不是20几岁的小伙子了，如果做事这么冲动，不考虑后果的话，你会跟我在一起吗？人家说，不爱江山爱美人，这种事情只有电视上才有。如果一个男人没有江山，哪个女人会爱？你说的有道理，可是我现在脑子很乱，我想不明白。那就别想了。珊珊，我们以后就是一家人了，这样闹来闹去伤神的。你放心，这阵子忙完之后，我一定帮你办一个盛大的婚礼，啊。来，喝点水。董经理早。早。童经理早。早。童姐，我刚在楼下碰到快递员，说是有你的快递。天哪！干嘛？是童姐的。要不是送给你的，你激动啥？是女人吗？啊，见到玫瑰花一点都不兴奋，一点都不激动吗？再说了，这是 Rose Only， 懂吗 ？Understand？ 哦，对，你这种人是没有人会送你花的哈。好，没关系。我给大家普及一下知识啊，不是每一朵玫瑰花都能被 Rose Only 选中的，它必须是玫瑰中的世袭贵族，在离天堂最近的玫瑰园，沐浴过赤道365天的阳光和雨水，汲取过火山灰里的微量元素，耐心地接受0.00001%的甄选，才得以飞越3万英尺的高空，从厄瓜多尔的玫瑰园为你而来。你这么喜欢，送你吧。别，这种玫瑰花啊，一辈子只能送给一个人，我要等我的眼中情人送你。哇，喂，精神病医院吗？我们这儿有个男花痴，麻烦你们过来帮我收了他。你这种女人，一辈子都没人送我。好了好了，上班吧。哎，童姐，你的花。早啊，天宇。声音听起来心情还不错嘛，看来你很喜欢我送的玫瑰哦。花是你送的？
不然你海武也是谁啊？谢谢，不过下一次还是一生只送一个人，你收到就好。拜拜。你跟老齐复合了。那个男人都是爱面子的嘛，他心里已经知道错了，我就给他一个台阶下。夏珊珊要想回齐如海身边，就一种办法，那就是低三下四的去认错。从此以后呢，安于现状，别再不切实际的说什么要结婚。齐如海就算要娶，也不会娶她的。你让我说你什么好？你生气啦？老齐他跟我摊牌了，他现在公司好多资源人脉都是他前妻那边的，如果他跟我结婚的话，会对生意上有影响的。对对对，老齐，全是他，全都是他。你什么事儿都替他着想，你知道感情是要平等的吗？现在是你一直在付出，他付出什么了？哪有那么严重？我回头就找一个比他对我还好的，我立马把他给踹了，好吧？下啦，下了就是原谅我了，对吧？哎，说真的，贝贝，我通过我自己这件事情，我越发觉得秦天宇是一个不可多得的好男人。你俩一个学校毕业的，知根知底，从脸蛋到工作配一脸。我觉得你要是错过他的话，下半辈子会在悔恨当中度过的。不是，就算你们所有人都说我跟天宇多般配，但是我不喜欢他呀，我怎么能跟我不喜欢的人在一块儿呢？那你喜欢谁？谢小飞？心虚了吧？我心虚什么呀？你知道我昨天看到什么吗？什么？谢小飞跟一个女的在一起搂搂抱抱的。